亲爱的朋友，你好，好朋友简简单单，好情谊清清爽爽，好缘分长长久久。亲爱的朋友，愿这轻轻的问候，化为一缕春风，一抹阳光，展开你灿烂的笑颜，照亮你暗淡的心境。生命总是美丽的，不是苦恼太多，是我们不懂生活；不是幸福太少，是我们不懂把握。我们是彼此的过客，别等人走了才幡然悔悟，别等心伤了才急于弥补，趁人还在多多联系，趁情还有好好珍惜。因为你幸福，所以我快乐，无尽的心意，美好的祝福，让我的祝福常伴你左右。祝朋友幸福永远，快乐永远，健康永远，开心快乐。认识你真好，朋友，不管你身在何方，我的祝愿会一直陪在你的身旁。祝朋友们生活愉快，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如意吉祥，心想事成，阖家安康，开开心心度过每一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